那你比方说我们这一部经啊，《太上感应篇》讲的是深性因果，那我们要勘验呢，我们这一部经有没有真正深入啊，真正把因果了解透彻了？那怎么勘验啊？我们遇到这人事物啊，还有没有情绪？还有没有埋怨？这个就勘验出来了。哦，人有埋怨的时候，那我们不信因果。欲知前世因，今生受者是。你看达摩祖师遇到一只鸡啊，遇到一只鸟啦，被射下来了啊，老人家也借这个缘给他说法，是吧？但是你看他马上告诉他，你被箭所射也是什么？因果循环所致，你不要有埋怨，我为你受三皈，日后做人好修行。好，那这一幕跟我们有没有关系？你说那是射鸟，跟我没关系。我们也是众生啊，我们也是要在一切境界当中深信因果啊，这样才能随缘消旧业，爆掉了，不再造新殃啊。我们遇到了，我们起对立了，起控制了，起嗔恨了，那又造一个新殃了，这样就冤冤相报，没完没了啊！所以刚刚听师父讲经，受辱不怨，你必须连那个什么报复的念头都不能起来，不然它会是什么？一个种子，这一生没有报，有可能来生又会报。好。